除了我走路的脚步声，基本上完全没有声音。-18度。都是海哦，各位。给大家看我的最新发明，就是我把我的外套，这样我的脸就可以埋进去。然后我目前站的位置，现在海已经结冰了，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到。我等下再拍给你们看，我现在目前站的位置。你们可以先看我目前身后，部分的海已经结冰，然后比较远的海还有就是还是海水的状态，很冷呢，手有点快冻僵了。闪闪发光的海边，那个声音听起来有点恐怖。这里超级滑，这就是我说会很容易跌倒的部分。哦，好美啊！好多那个小雪花，好漂亮哦。然后那里是没有结冰的海，好值得哦。虽然现在快冷死了，可是看到这个风景，还有海鸥哎。就是比较正常速度的海浪。对，这边的速度都很正常。然后到那里开始就比较缓慢，看得出来海面上有浮了一层冰块的感觉，小冰块。然后表示那里之后就会开始慢慢结冰了。很漂亮的雪花，这好像是我第一次在海边看到这么美的。我现在感觉我在北极